停！好大的口气！皇家的大商人，吓唬谁呀？行骗的商人，竟敢骗得我马三姑！马大人，大胆刁民，自投罗网来了。舍不得这两个小妹妹是不是？还不快快给本官跪下！跪下！马三桂，叫我给你跪下，你担得起吗？安宁，在，让他看清楚了再说。怎么了？这皇上的玉牌啊！看清楚了吗，马三桂？我不用给你跪下吧？来人，在。你，皇上饶命，皇上饶命。皇上饶命！马三桂，贪渎自肥，鱼肉百姓，苦饿犯乱。来人呐！在，拖下去斩了。皇上饶命！杀的就是你。安宁，奴才在。传朕的旨意，这马三桂的家眷亲族发配黑龙江与旗人为奴，扬州画师金农、黄慎、汪师慎、高翔无罪，即刻开始回家。遵旨。
大，您还记得上次在画室我答应给您画的画子吗？皇上，起来吧。啊，谢皇上。黄世慎，你有言必信，是真君子啊。还真君子呢，我差点给忘了，请皇上恕罪，请皇上恕罪啊！黄世慎，你过来，你把画子送给我们，你老婆不会罚你跪吗？您连这都知道？皇上啊，朕什么都知道。皇上，好了，咱们走吧。竟敢造反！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百姓们不愿意放火烧山，把我们都抓起来了，还打死了几个弟兄。是啊，是啊，我们都是逃出来的。啊！这蓝山的刁民，都是被这个李方英给惯坏了。大人！大人，外面老百姓把县衙给包围起来了，老百姓给李方英送了很多吃的，不许送。告诉他们，凡是给李方英送东西的，立斩。这。把李大人放出来！把李大人放出来！把李大人放出来！大伙都听着，总督大人有令，谁要再给李方英送东西吃，立斩。不行，把李大人放出来！事了，哎，给李大人送点吃的，还为俺们啊受苦了。要王世俊这个王八蛋把李县令给放了，让他烧毁圣山首令。赵德山呢？说是皇上恩准的，那皇上在京城能知道咱们蓝山县的事吗？呸！放出李大人！把李大人放出来！大人。下官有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说吧。烧山一举，大人已奏皇上，可皇上也是一个仁慈的主，万一事情闹大，民愤难填，皇上也有不认账的时候。况且这李方英之父是福建安察使，皇上亲自召见过。再说皇上不久前又微服私访过扬州。那皇上访扬州和李方英有什么干系？大人不要忘了，皇上喜好字画，尤其是喜欢扬州郑板桥之流的画作。李方英早已被世人称作不是扬州的扬州画师了。这事儿要是闹到皇上那儿，他告不到皇上那儿。军机直访有我的人。你看，
连曹连仲大人都来信告知内情了。他李方英一连两封800里奏折，统统都给退回来了。大人，大人，以下臣之见，还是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为妙。开门。这。怎么样，方英，你想好了吗？早想好了。总督大人，你为了加官进爵，假借烧林垦荒之虚名，好向皇上谎报政绩。大人，这是伤天害理呀，要成为千古罪人的。放肆！方英老弟，若不是本官念及令尊李大人的情面，单凭你抗旨这一条，就可以定你的死罪。你年轻气盛，想做一个清官，想成为百姓拥戴的父母官，可你不想一想，我若没有皇上的御批，我敢这样做吗？当然了，事情闹到这种地步，我也是出于无奈。老英啊，蓝山的老百姓听你的，你替我写一张安民告示，让衙门前的百姓回去，我就放你出牢房，怎么样？大人，走吧。那好，你再想想。大人，进来。大人，外面有两位客人要见您。不见不见，任何人不得放进。客人说是福建安察使李大人派来看望李方英大人的。嗯，快请，快请。好。二位请。啊，大人，大人，我们是李玉红的部下，出公差去北京，顺道看望李公子，不想李公子却身陷囹圄，所以特来打扰大人了。有失远迎，有失远迎啊！哎呀，你们来的不巧，王世进总督他，请坐。哦哦哦，好好。我们来呢，想请苏大人帮个小忙。啊，请讲。只要下官能办到的。啊，我们必须和李公子见上一面，回去也好有个交代。这个虽有风险，在下定当去办。好在衙役们禁止李县令的为人，不会走漏风声。哦，请跟我来吧。好好好。把门打开，进去吧。啊，你们得快点。哎，
方英。哎呀，板桥，金农兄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哎呀，哎呀，你们怎么到此的？哎呀，啊，说来话长啊，我们是参加京考，金农是入仕博学科举，途经山东。啊，来来，坐坐坐。我离开扬州的时候，汪时镇、黄慎、高翔委托我俩务必看你一下。好，谢，走走走，坐坐坐坐。哎，坐吧，坐吧。哎，哎呀，可惜呀，只可惜是这种地方。哎，你们是怎么进来的啊？板桥的好主意，找了苏县城，还借用了你家父的名望。哦，你们是找对人了。哎，他可是难得的好人呐。李大人有何打算呢？汪世俊送来笔和纸，让我认错，让外面的老百姓回家，他就放了我。哼，我岂可做狗？啊，这就是李大人的自白。嗯，好，李大人不愧朝廷的命官，上为社稷江山，下为黎民百姓啊。可惜呀，我顶撞的是皇上。汪世俊说下令烧山是奏过皇上的，所以，哦，皇上也有错的时候。是啊，汪世俊不是说他已经写奏表上奏了皇上，你不如也写奏表上奏皇上，闹得个天翻地覆。对呀，我已两次将奏折、800里快马、诵经，都杳无音信。军机之防，有王世俊的亲信呢。有办法了，找慎亲王，允喜。对呀，他和板桥是好朋友。哎，李兄，快写奏折吧！啊，早已写好。哦，好。李兄，你这幅画子画得太好了，最好将它誊于纸上，连同奏折一并送往京城。对。忧愤灼灼，横风引。但闻啼声，无啼人。山光水色蒙着石，谁能解我画中情？妙啊！解我一折，板桥金农君也呀、啊！做的画子，心境不安，难以诚实提之。二位一来，得救了。忧愤灼灼，横风迎。但闻啼声，无啼人。山光水色蒙着石，谁能解我画中情？请速交慎亲王，这是扬州郑板桥密奏。好的。一个封疆大臣竟做出这种蠢事，传出去会让人笑掉大牙的。皇上，河南连年遭灾，蓝山百姓这么一闹，后果不堪设想啊。传朕的旨意。奴才在。河南总督王世俊写蓝山县令李方英速速来京，听候审处。遵旨。圣旨下，河南总督王世俊听旨。臣王世俊听旨。蓝山县令李方英接旨。臣李方英接旨。河南总督王世俊、蓝山县令李方英速速进京，听候审处，钦此。臣领旨，谢恩。
河南总督王世俊、蓝山县令李方英速速进京，听候审处钦此。臣领旨谢恩。李大人，李大人，咱们一同上京城。皇上，说吧，堂堂一个封疆大臣，竟落到如此尴尬境地，怎么回事啊？李方英违抗圣命，带领百姓聚众闹事，臣不得已将其拿获。朕的印象中，他是福建安察使李玉红之子，会作画，朕赐他到山东任职。是这个李方英吗？是皇上。这就是他的新作《齐鲁青砚图》。忧愤灼灼横风吟，但闻啼声无啼人。山光水色猛灼石，谁能解我画中情。好啊，画在人在，忧朕忧民之心跃然纸上。王世俊，臣在。齐鲁就是被爱卿治理的这般清艳的吗？皇上，臣推行的烧林垦荒政策可是报请皇上恩准的呀。朕就是这样叫你烧林垦荒的吗？臣误解了皇上的圣意，臣为了治理一方用尽苦心，臣推行了烧林垦荒的新政，李方英的一幅画就一幅画，画乃新成。你没见人家不比你少费心吗？李方英现在何处啊？微臣已将他押解进京，现正在军机处门外等候圣裁。宣他进殿。这。宣蓝山县令李方英觐见。皇上亲审此案，不知方英兄命运如何呀？找慎亲王打听打听。哎呀，不必了，我们已经给他添了很多很多的麻烦了，不能再难为他了。倒也是啊，此案难断呐，难就难在王世俊的主张禀报过皇上的。王世俊，臣在。你和李方英谁先说呀？皇上，此案是由臣的新政引起的，还是由微臣先叙述了？烧山垦荒是臣自作主张在河南推行的新政，河南山东
连年闹灾缺粮，臣以为烧山垦荒可解燃眉之急。皇上，山东河南不缺粮。李芳英，你说下去。缺粮只是有些人伸手向朝廷索要救济的借口，就以蓝山一个县来说，每年强行谎报缺粮上万担，臣历年举报，但收到的朝廷报文仍然声称缺粮万余担。为此，臣联想到烧山垦荒与其之间的微妙关系，越级给皇上800里奏报。什么？你给朕上过奏折？是皇上，时间不出10天，一连2道快奏。皇上，臣在外奏事处见过李芳英的进击奏折，当日执勤的是曹连仲大人，曹大人和王总督私意深厚，但是国事如同儿戏，隐私纳垢，臣以为这是欺君瞒上，望圣上明察。曹连仲，臣在。李芳英的紧急奏折在哪儿？臣以为知县状告总督越级，越级不合章程，就没有登记转呈。快快取来。这。接着说吧。皇上，李芳英所说的是荒年暴缺，他不缺人家缺，拿他的补人家的，是有这种事，这与李芳英所说的谎报是两码子事。禀皇上，现在总督大人王师俊冒出个新政，各县人均地亩足以让百姓忙碌的了，烧山的荒地何人去种啊？皇上，如果按照微臣的新政，每年可生产30万担粮食，李芳英领头抵抗新政，这30万担粮食就白白的泡汤了。臣当然要拿他试问，为了大清之本，臣任天下人耻骂凌辱，皇上，臣一片忠心，苍天可为作证啊。李芳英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皇上，能否铲除这些粮食姑且不论，光是毁坏的山林，30万就是300万、3000万担又何以抵得？皇上，先祖之训不可违呀。皇上，李芳英非但不认罪，还信口雌黄，危言耸听，扰乱圣宗。你别说了，你说下去。康熙先祖有训，水养木，木养土，土富而养水，生生相惜，断一不可啊。树以待之，乃天象地气回矣。这是先祖在几家格物编中提过的吗？先祖训诫，微臣不敢有半字篡改，第23卷第6篇章36页便是，请皇上御核。朱爱卿，臣在。散朝后，你把先祖的那本《几侠格物编》给朕找出来，送到御书房。臣遵旨。皇上，皇上，山东蓝山县令李芳英官位卑微，然一身正气，为江山社稷，为百姓黎民，将身家性命置之度外，可敬可佩。而王大人一意孤行，贪功邀赏，倘若全国仿效，大好河山岂不满目疮痍了吗？皇上，先帝深谙养民之道，王世俊违反先祖之教诲，处于一时的心血来潮，好大喜功，
硬性规定烧林垦荒达数个月之久，百姓不能正常从业，农事荒废，危害甚重。臣以为当以大清社稷为重，严惩那些谎报政情的不法之徒，无论他的身份地位有多高。皇上，李方英身为一县之微臣，急黎民之所急，忧百姓之所忧，数次劝解大总督，足见其胆魄过人，忠贞可见。臣以为忠不得奖，罪不得罚，何以清正服天下，请皇上明鉴。皇上，李方英身为罪臣，本当诛之，可这怎么都倒过来了呀？王世俊，你推行新政，烧林垦荒为名，行谎报扰政之实，失策害民，把王世俊河南总督职摘去顶戴花翎，交吏部代查。山东巡抚刘日章，臣在。你身居重任，不能如实禀报实情，致使荒唐新政贻害地方，渎职不可恕，即日罢免，回乡为民，永不录用。来人。在。在。山东蓝山知县李方英，臣在。忧政忧民，一身正气，为民请命，断然拒绝推行荒唐的所谓新政，实为群臣之表。赏白银10000两，赐黄马褂1件，调吏部特选安徽知府衔。谢主隆恩。大学士曹廉仲，玩忽职守，互私误政，罪不可赦，叫大理寺追究查理。皇上圣明。好，干。此番大难不死，虽然是圣上英明，也是二位仁兄鼎力相助啊。来，小弟再敬二位一杯。哈，方英兄言重了，要谢得谢慎亲王，要不是他，这冤案就永无出头之日了。这也是方英兄为官一方，心有黎民百姓啊。对，这才是真正的宁犯天条，不出众怒啊。哎，方英兄，你何时赴安徽上任呢？不瞒二位仁兄，我已打算弃官返乡侍候家母了。啊！等二位榜上有名，当了官以后，你们就会理解我的。我明白了，所以李善大人才弃官返回扬州。他们都弃官不做，而你我却削尖了脑袋往官场里面钻，这是何苦呢？我也早想过了，京市就好比是武将比武的沙场，我等才学不在他们之下，不在这儿一见高低，算什么好儿郎啊？再说你我千里迢迢的赶来，可算是历尽艰辛，就这么回去能甘心吗？板桥兄言之有理呀。依小弟之见，二位不仅要考，而且要考好。嗯，小弟在家静候二位的佳音。好，来，祝二位金榜题名。干。干。就把这些银子交给他，叫他务必前来找我。是，王爷。大人请。这就是苗公子的包房。打开。大人请。他不在啊。啊，请请。
哎，他出去多久了？哦，大人请坐。一大早就出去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。大人，您是？他是我外甥。哦，小二上场。大人，请用茶。老板，哎，给我准备笔墨。是大人。二位客官慢走。啊，这位客官，您里边请。啊，老板啊，我想找一下扬州来的郑板桥先生。郑板桥，是住这儿吗？是是，有有有。啊，谢谢。往里走，往右拐，最后一间，您去找就是了。啊，多谢多谢。不客气。王爷说，务必请先生马上去找他。哦，好，二位告辞了。板桥，去见慎亲王吗？我想，不能去。这个时候，应试的举子去串门，那是非常惹眼的。嗯，再说。咱们在京城还是有点名声的，慎亲王为人正道、廉洁、光明，我们考不上倒也罢了，如若是考上了，之后万一有人做点文章对亲王不利，干脆考完后我们再去拜见他。嗯，想不到板桥是一个心细若父之人呢。哎，那我们现在如何打发时光啊？听你的呀。哎，刚才听对面的几个公子说到燕子酒楼听歌去，不如我们也去吧。好啊，哎，走走。黄金屋，这才是圣贤。读书就是为了升官，升官就是为了要发财，发了财才能娶老婆。哎，来，干一杯！来来，干干干！说的太好了，娶了老婆干再干。哎，来来来，吃菜吃菜吃菜啊！多孙呗。二位，请请请！哎，咱们来京城啊，就是为了读书。哎，来来来，再干一杯！哎，二位用点什么？用点什么？吃吃吃吃吃！要半斤水酒，随便再来两个小菜。三下子臭了！哎，吃菜吃菜啊！哎，我说梅公子，能不能换个曲子，换个陈词滥调的？换一个，快快换一个，换一个，换一个！哎哎，我说这位小姐姐，新曲唱的，就算我苗公子点的。哎，对，好，来来来，咱们干干干干！我就唱一首最新的《道情十首》吧。好好好好好好，就唱唱就唱，是的，是的啊，实情细细说来。哎，来来来来，干点干点，喝点喝点。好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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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听。好说好说，公子这回肯定是高兴了。哎，黄公子，哎，这次的事儿啊，那就全靠你了。全靠你了，干干干干干干干！哎，板桥，啊，这不是你的道情诗手吗？没问题，怎么传到这儿来了？真新鲜啊，这词儿传北京来了。那应该唱得更好点，给苗公子买是不是？那你还不上去调教调教？你又出什么鬼点子？你还当我不知道啊？苗公子，再来一杯，来来来，一起来，一起来，喝酒喝酒，好好好。嗯，红火红火好，这文章也无法做。哦，什么厚礼？多谢多谢。啊，吃菜吃菜啊！我坐遍天下文章吧。大串儿，哎呀，那就看谁招的好了。来来来来来，
来，我说这位小姐姐，你刚才唱的是什么曲子？禀公子，小女子刚才唱的是扬州郑板桥的《道情十首》。哎呦，唱的我都想哭了。好了，别唱了，过来陪公子喝酒。对对对，喝酒喝酒了。你看这小妞儿唱的还真不错呀，是不是啊？哎，德福兄，哎，你还真是有福气呀！哎，得看你的了。谢公子。哎，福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哎，拿着。待会儿我们几个才子吟出的诗，姐姐你就拿刚才的调子唱给我们听，怎么样啊？听公子吩咐。姐姐真是个知情知理的小乖乖。公子。来来来，看看，哎，我听说啊，扬州出了才子郑板桥，诗书画名扬江南呐。画我没见过，诗文你们刚才听了吧？我看呢，纯属是胡说，有如放屁。哎，别说是郑板桥啊，说李白的诗天下无敌吗？我看啊，也不过是平平而已，是不是啊？这个郑板桥和三苏相比，谁高谁低啊？我看他们的诗文呐，都很浅薄，还不如三字经呢。来，各位仁兄，刚才听了你们的红论，我们甚感新鲜，讨教了。哎，两位不如一同入伙，痛饮几杯如何呀？对，不必了。各位，说起李白、三苏，我们的学识浅薄了一些，不敢妄加评论。不过说到郑板桥，我倒是略知一二，因为他是我的一个同乡。各位这样肆意的笑话他，凭的是什么？这个乡巴佬出言不逊。凭什么？凭的是我们的才学。就是。敬佩，敬佩。刚才就是听了这位才子所言，说是要吟诗祝酒，在下愿以郑板桥弟子的身份与诸位斗诗读酒，一来为郑板桥讨个公道，二来为几位助助酒兴，如何？哎，德福，你去跟他较量较量吧。对，跟他较量较量，跟他较量较量，如何？就是，这是100两银票，你在上面写10000个字，这银票就归你了。这是诸葛亮小儿时的游戏，也上了电视《举子的雅堂》，这是羞杀我也。好，算你过了我的门槛儿。说吧，怎么个斗法？爽快。是我先考你，还是你们先考我？悉听尊便。好啊，这可是兄弟你说的，那我就对不起了。我先来考考你，一个对子，一首诗，随你的便。不过，咱们输了赢了，得有个说法吧？那怎么办啊？输了，我喝3盅酒。等，太少了，那多不过瘾呐。谁要输了，就喝3碗。公子，3碗酒不算什么，跟他拼了！3碗就3碗，哎，跟他拼了！你真是个不知道天高地厚的主。你知道我是谁？先别管谁是谁，你先出题吧。哼，你听好了，我出上联：一塔7层8面。妙，妙啊！哎呀，德福，你可真有学问呐！来答呀，你说，你答呀，答呀，快答呀！你输了，喝酒吧。哎，慢着，怎么就输了？你什么都没说呀！啊，就是啊，你什么都没说，怎么就人家输了？各位仁兄，我的这位仁兄已经对出了你们的下联，
他怎么？你们难道没有看出来吗？他用手势让你喝，就是已经对出下联了。五指三长两短，与你的一塔七层八面相对，还有比这更妥帖的吗？喝吧，熊熊，你就老老实实的喝吧。喝吧，反正黄汤不是往他肚子里咽。喝吧，就喝，喝就喝。好，爽，兄弟，爽，好，哼，酒仙诗圣诗一家，你听好了，你得过我第二招，作诗。对，作诗。好，不过这回我们换个读法。可以啊，没问题。你说，赌什么？是赌什么？赌什么？你听好了，如果这次谁输了，谁就把这张桌子买下来。如果我输了，我就买下来背到你的客栈去。可如果你输了，如果我输了，我就把它背到你的客栈去。对呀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今天赌就赌个新鲜的嘛。没错。那这样，你来考我。哦，这可是你说的？我说的。你听好了，下边啊，你呀就做四句诗。这四句诗里就要有十个一字，不可能，那做出来还叫诗吗？是，哎，这是你叫我出的题呀，我又没让你出那不可能做的东西啊，你们谁能做得出来？谁能做出来？听我说，按规矩，要是答不出来的话，那可是你输了。啊，别人让你做，你做不出来，现在你让我做，那不行。就是啊。哎，公子，哎，你看这绝句做不出来，就让他做吧。那好，这题算我出的，你来做。对，你来做，你做个试试。可以，不过输赢要认账。你去打听打听，我苗某是何等人？爽快，店家，请拿笔墨。好嘞。哪位先生要笔墨啊？请放在这儿。好嘞。好，这样。这是不是能不能行？可能的。走，过去看看。走，咱们也看看去。走，看看去，看看去。哎，我就不信这个邪了。就是，谁都能写出来。写好了。一粒一蓑一孤舟。一个渔翁一钓钩，一竹一客一席话，一轮明月一江秋。好诗啊，有诗有画有意。不可能，你这里头有十个一。要不要掰着手指头数数啊？啊，我看看。你看。1 2 3 4 5 6 7 8 9 10。有十个，真有十个，这样这样，真有十个。快点！哎，公子，哎，你醒不醒了？醒不醒？哎，挺住！公子，你要小心啊！哎，要挺住啊！千万要挺住啊！能不能挺住啊？我要不要别人帮帮？来，后面拖着点！哎，对，你走，哎，慢点。站住了！没事吧，小虎？来，咱们帮忙！
放哪儿啊？啊！好了，就放这儿吧。老板，啊，来了。老板，哎，白先生，你有什么吩咐？啊，这张桌子是那个苗大公子买回来送给你做见面礼。哦，谢谢，谢谢。伙计，来抬进去。哎啊，走了。来来来来，抬进去，抬进去。慢着，把师傅留下。哎，公子，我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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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哎，哎，公子，给您，给您，给您。哎，走走，我给你走。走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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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让让让，让开，让开。哎呦，舅舅，你们都退下。怎么回事？跟我来。哎，走吧，回去读书去吧。走走走走。没用的东西，给我跪下！舅舅，舅，给我跪下！舅舅是不怨我，都是他们。他废物！我为了你能够考好，我费了多大的劲儿！你好好看看。多谢舅舅。多谢舅舅，德福，我一辈子也不忘舅舅的大恩大德。你可千万别泄露出去，这可是要杀头的，听见没有？知道。舅舅，这可是证据。舅舅，你得给外甥做主，你得给外甥报一箭之仇。郑板桥。又是郑板桥啊！今年的殿试在即，为了从各地来京应试的举子中选出精英良才，朕已经钦定了六位大臣来掌管殿试的有关事宜。大学士张乃，臣遵旨。大学士包括，臣遵旨。大学士金敏之，臣遵旨。大学士刘德良，臣遵旨。金大人，金大人。哎呦，林大人，恭喜大人连任读卷大臣。首席阅卷大臣是张奈，我不过是个陪衬罢了。哎，那个吏部监考官有你没有？有啊，还有十三王爷、左御史萨哈德。你想办法到郑板桥的考场去，好好关照关照他。好，那是当然。不消大人交代，让他落到我俩手里。此乃天意呀，啊！
长，这怎么能够呢？你不是在巴掌大的地方就能写出洋洋万言吗？这半张纸还不够用吗？哦，想起来了，你是钦差林大人。没错，好记性。都说名人好忘事，我看郑先生就不是这样的。好了，做你的卷子吧。大人，喊什么？你喊什么？大声喧哗是要取消考试资格的。那不，哎，大人，你看，林大人把我的答卷纸都给拿走了，你看，就留下了这半张纸，这怎么能够呢？答卷纸人手一份，怎么会少呢？不要再出声了，明白吗？这。考官，交卷。谢大人。考官。交卷，哦，谢谢考官。这是好了，时间到了，交卷。谢谢大人。谢谢大人，谢谢大人。谢谢大人，快交卷。谢谢大人，慢，这儿还有一个。啊，就完了，就完了啊。还有没有？快点。大人，
大人，交卷。你这是干什么？答卷啊。违反考场规则，这可不是你为所欲为的地方，报废了。你，我怎么了？莫非你今天才知道？哦，大人，板桥告辞了。来人，在。大人，收去。这。哎，包大人，你这是？哎哎，包大人，林大人，我在收卷。你下官怎么了？莫非大人不认识？这也是答卷，为何不收啊？这。很好，听不到一事无形。好，你们都来看一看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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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好，好。哎呀，诸位大人，你们看，这儿，这儿，还有这儿，啊，好，还有这儿，啊，漂亮，好，漂亮，好好，好啊！这篇策论，出语奇巧，用词精美，通篇文章跌宕起伏。伟逸俊秀，闻其声如入其境，叹其意如观其心。啊，是啊，是啊，请看，请看。这个举子是哪儿来的？啊，像这样的文章啊，可以进第一名啊。对，对，应该是第一名。是啊，金大人，你看呢？哼，我没什么意见。不过嘛，这样的卷子要放在皇上面前，有伤大雅。我看最好把它放在十名二甲以后，免得皇上那儿。哎，张大人，张大人，啊，刚才人多不便，我还有一些话没说完呢。那您就说吧。这郑板桥的大名是轰动朝野呀、啊，更何况他的文章是令人钦佩之至。娶他做第一名，皇上不会有什么异议的。您说，您怎么不说话啊？啊，我在听金大人说话呀。大人，
您是首席阅卷官，当然排名次那是您说了算。张大人，你我可是共事多年了，没有恩仇，也没有深交。我说句您不爱听的话，郑板桥的答卷要是交到皇上那儿去，那可是凶多吉少啊。此话怎讲？哼，你想啊，那些桌椅板凳要是摆到了皇上的面前，这不是戏弄皇上吗？就算是皇上宽仁大度，那心里也是堵得慌啊。哎，当然了，我可以把这责任呢都推到这个监考官的身上去，不过这郑板桥的第一名可就……哎呦，哎，怎么了？您干什么去啊？啊，我忘了件东西在文华殿。金大人，你先回去吧。啊，郑板桥是第一名，这个嘛是第二名，这是第三名，这是第四名。哦，这郑板桥是扬州的郑板桥吗？啊，正是皇上。这是他的答卷。启禀皇上，金敏之大人求见。叫他进来。这金敏之大人觐见。往这儿退下去吧。臣金敏之叩见皇上。这是什么？皇上，这是郑板桥的答卷。郑板桥的答卷？那这个是谁的？皇上，您手上的是郑板桥的答卷，这桌面上的也是郑板桥的答卷。据下官所查，考试现场郑板桥就没有足够的考卷纸，我们收到的答卷就是这张桌子，微臣唯恐惊扰圣目，特意一字不差的誊抄了一份，并呈给皇上，请皇上明察。金敏之在，这考卷纸是怎么回事？即刻查清。臣领旨。皇上，臣以为发卷的事要追查，但是郑板桥在桌上的答卷也应当以戏弄皇上论处。金敏之。臣在。你的意思是郑板桥可以在考场上要到考纸，可他故意不要，将答卷写在桌上来戏弄朕，是吗？是。不是，考场有考场的规矩，他要不到纸张。这些你都知道。那他要不到纸张，
难道让他像呆子一样的傻坐着，等着收卷铃响吗？臣没想这么多，臣想的不是这些。你想的是什么？直说就是了。臣不敢胡言乱语。哎，金爱卿，朕说过了，恕你无罪。谢皇上。哎，皇上，那考题中的齐鲁青眼图，您看出问题了吗？什么问题？这诗是几个人所作，其中就有郑板桥。这话从何说起啊？您看，这是三个人的笔迹啊，郑板桥、金农、李方英。三人联手，天衣无缝，也堪称一绝嘛。张爱卿，你说呢？啊，是皇上。书画中，作画与题诗合璧之作多得很。这幅《齐鲁青眼图》是完美无缺。圣上，臣的意思不在这里。关键的问题是，郑板桥他们参加了蓝山变故，如果没有他们，蓝山不至于闹得那么乱。哎，你等，你的意思是说，蓝山变故时，郑板桥也在蓝山？对，他和金农去京城应试，李当匆匆赶路，然而郑板桥却滞留蓝山，和李方英在牢里写就这诗，其矛盾所指显而易见。嗯，原来是这样。皇上，郑板桥的策论文章文理不凡，但他的语气咄咄逼人，充满傲气，作为一个布衣，他摄政也太多了。臣以为以文取人可取，但纵观郑板桥的天性，好惹是生非，不成熟，臣以为不可取。既然金爱卿早知道这个《齐鲁青眼图》的诗画乃是他们三人所作，那你为什么不早点说呢？自从臣与李善相争碰了一鼻子灰，再也不敢轻易多言了。金爱卿，你不喜欢他们的东西，可你对他们的画风笔法的研习还是蛮深透的嘛。